天天吃大餐。主厨煮饭的秘诀是什么？用心。火锅配鱼，好吃耶！累了一整天，现在要休息了。忙了一整天。对。今天想煮马来西亚的咖喱鸡，咖喱鸡和椰奶。等什么？有什么好吃的？现在下芹菜。再加半包的椰奶，现在要来做腌小黄瓜。调味就非常的随意，点点酱油，好辣哦 OK， 你吃。好辣哦！我只有加一根呢，让我赶快把那个挑起来。培根炒菠菜跟蛋，洋葱炒蛋跟小黄瓜。咪咪，你的晚餐来了哦！如果智慧就是这样流动的，那么我就要为能坐在你身边而庆幸了。上次碗是刚买的时候，结果放了很久，现在才玩第二、第三次。快，接下来这一个月都要用 FitRing 来运动了。今天先这样先，拜拜，不提。4片吐司，2颗要煮熟的蛋，1条香肠切开来，放下去煮。烤吐司。加完鸡蛋和香肠下去，我们现在可以加1到2汤匙的沙拉美乃滋。把蛋和香肠搅完过后，我比较喜欢加一点
胶。这就是今天早上要做给老婆吃的早餐。这个很好吃啊！来。啊！什么？哎，你们放过来。好，等一下，来。那你我不行了，坏了！在玩 stretcher， 时间结束前，然后不要被打到。所以一开始要就冲去救书。我们就先救这个先吧，看有没有打到。就冲过去了。这里有的 C， 这里有的 C。